我们的手玩都熟了。嗯 朋友们，看有没有食欲嗯？嗯，我们的手把肉熟了。嗯 嗯，哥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，那不挺好？呵，嗯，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味呀、啊。嗯，你多吃点小鱼子。嗯。 手把掌沾点韭菜花辣酱，味道翻倍呀、啊！嗯，朋友们看有没有食欲？嗯嗯。嗯、这味道可美滋了。嗯。我也蘸着吃。我爱吃韭菜花，多来点。 嗯，哥，这味道嘎嘎的味道。嗯，哥，我去盛点汤，羊汤好喝。嗯，吃手玩我必须带点汤啊，我就好这口，没办法。嗯、弟弟，羊汤味道怎么样？ 这味道真是一望无际啊！那 <laughs> 不挺好吗？直接顺着车都进去了。今天妈妈熬奶茶呢，我煮点手把肉、嗯。我来包奶茶。 姥姥吃，姥、嗯、姥、嗯、吃。放点奶豆腐，再泡点锅子。哥，我倒水。嗯、啊。我们的手拿出来。<laughs> 冷水下锅。 来吃那最后两块儿，再放一把煮肉大粒盐。弟弟先盖上锅子盖，这、就是高压手把肉，一个小时就熟了。好，好好<来>哥，先喝点茶。嗯，哥，奶茶。来一叫阿爸爸，茶吧。 我们的手把肉熟了，可以出国了。哥，吃一上来了。嗯。好嘞，快拿上桌，弟弟、哎。嗯。手把肉上桌。 <laughs> 好吃吗？妈妈。啊、嗯！吃这个什么肉？手扒肉非常适合我的胃。嗯，哥，终于到感觉直接上来了，那不挺好？ 孩子吃一块肥肉，嗯、爸爸姐夫，你满嘴是油，别亲宝宝。<laughs> 今天家里没水了。从 再放点咸盐，再放点大粒盐。手煮手扒肉，肉烫咸点肉才入味呢。我们的手扒肉再煮一个小时就可以吃了，好期待呀，哥！上锅的盖，嗯。